你见过会下钻石雨的行星吗？它不是新发现的系外行星，而是太阳系的守门员海王星。我们用肉眼仰望天空，能看到太阳系里的大部分行星，但唯独看不到海王星。作为冰巨星中体积最小、距离太阳最远的行星，人类能发现它本身就是一个奇迹。而这颗星球自己也充满了各种奇观，比如大小会变化的巨型风暴、速度接近超音速的强风、冰做的光环，还有那些暗示它有过狂暴过去的神秘卫星。在太阳系所有行星里，人类对海王星的了解到现在仍然是最少的。海王星的发现故事非常特别，它是唯一一颗靠数学计算预测出来的行星，而不是用望远镜直接看到的。1846年，法国天文学家兼数学家勒维耶在研究当时已知的7颗行星轨道时，发现天王星的运行轨迹和牛顿的引力理论对不上。他推断，在天王星轨道外面一定还有另一颗行星，是它的引力在干扰天王星。之后，他通过计算精准定位了这颗第8大行星的位置。他的朋友加勒知道后，用望远镜对准他说的天区观测，只花了1小时就找到了海王星，位置和预测的几乎一模一样。几天后，海王星最大的卫星海卫一也被发现了，但从那以后，海王星就一直笼罩在神秘之中。它运行在太阳系的深远边缘，和太阳的平均距离约45亿公里，是日地距离的30倍。以人类现有的技术，太空探测器需要飞13年才能到达。它绕太阳公转一圈需要165年。人类至今只观测完它一个完整的海王星年，因为距离太远，从海王星上看，太阳的视直径只有地球上看到的1/30，接收到的太阳光照也只有地球的1/1000，地面望远镜很难对它进行有效研究。至今也只有旅行者2号这一个探测器拜访过它，那是在1989年，它利用了每175年才出现一次的行星特殊排列机会，借助行星的引力弹弓效应，才缩短了航行时间。旅行者2号成功飞掠海王星，人类才第一次获得了这颗蓝色巨行星的大量信息，比如确认了它有行星环，还发现了多颗之前不知道的卫星。海王星大气层的平均温度低到零下201摄氏度，它的自转轴倾斜角度是28度，和地球、火星差不多，所以也有类似的季节变化，但它的一个季节长达40个地球年。目前海王星的南半球正处于春季，这段时间南半球接收到的光照更多，温度比其他区域高出约10摄氏度。冻结的甲烷会释放到平流层，让南半球看起来更亮。即便海王星上的太阳亮度只有地球的1/900，这点光照差异仍然能产生明显影响。它的大气中80%是氢，19%是氦，而甲烷赋予了这颗行星标志性的蓝色。旅行者2号还测到它赤道区域的风速高达每小时2160公里，接近超音速，而且大部分风是逆着行星自转方向吹的。探测器还发现了一个大暗斑，这是一个规模和地球差不多大的逆时针旋转风暴，内部风速达到每小时2400公里，是太阳系中有记录的最强风速。大暗斑旁边还有一个会变色的小暗斑，不过这些风暴并不是永久存在的。1999年，哈勃太空望远镜再次观测时，它们已经完全消失了。之后，新的风暴又在不断出现和消散。最近一次观测到的风暴出现在2015年，持续了几年后也逐渐消散了。和海王星成分、体积都很相似的天王星，风速却只有每小时900公里，远没有海王星这么狂暴。天文学家认为，关键原因在于海王星内部还在向外释放热量，而天王星可能在几十亿年前被一个地球大小的天体猛烈撞击过，导致其原始内部热量耗尽，所以大气活动不那么活跃。关于海王星的内部结构，目前科学家推测，它的核心外面包裹着一层由水、氨、甲烷冰构成的液态地幔，核心和地幔交界处的压力高达地球大气压的700万倍，这个压力足以把甲烷分解并形成钻石。科学家推测，那里可能存在液态碳的海洋，固态的钻石像冰山一样在海洋里漂浮，甚至还有钻石像冰雹一样穿过地幔落向核心。不过，这些目前还只是理论，因为人类的技术直到近几年才能模拟出那么高的压力环境。海王星也拥有光环系统，但直到1989年旅行者2号探测后才被确认。它一共有5个以科学家命名的光环，整体非常暗淡，因为这些光环物质密度低、颜色深，而且离太阳太远，所以极其难以观测。其中最外侧的亚当斯环最受关注，它宽度只有35公里，但相对较亮，上面还存在轻微的倾斜和一段段明亮的环弧。这些环弧是光环中物质聚集形成的，但物质为什么会这样聚集，原因至今还是个谜。在卫星方面，海王星目前已知有14颗卫星，它们都用希腊神话里的水神
神命名，其中最特别的是海卫一，它原本可能是柯伊伯带里的一颗矮行星，后来被海王星的引力捕获，它的质量占了海王星所有卫星总质量的99.5%，是太阳系第7大卫星，体积比冥王星还大。海卫一的公转方向和海王星自身的自转方向相反，它的轨道与海王星的黄道面夹角达到130度，但轨道本身却接近正圆形。它的表面主要是淡冰，混合着水冰和干冰，地形平坦，几乎看不到什么陨石坑。这说明它的地表非常年轻，这得益于它活跃的冰火山活动。地幔中的液态水会像地球上的熔岩一样喷发到表面，冻结之后就把地表更新了。科学家还推测，海卫一有一个由岩石和金属构成的内部，核心的放射性衰变可能加热出一个地下海洋。如果这个海洋里存在有机化合物，或许就具备了生命形成的条件。不过，它表面极度寒冷，光照昏暗，无法支撑我们所知的任何生命形式。除了海卫一，第2大的卫星海卫8形状不规则，因为它早年多次被天体撞击，留下了巨大的伤疤。2013年，哈勃望远镜发现的海卫14，很可能就是海卫8被撞击后产生的碎片。而最外侧的海卫12和海卫13绕海王星公转1周需要25年，是目前已知的距离自己行星最远的卫星。近年来，詹姆斯韦伯太空望远镜也为海王星研究带来了新突破。他在2025年3月，借助自己强大的近红外探测能力，拍到了海王星中纬度地区出现的极光。同时，他还发现海王星上层大气的温度比1989年旅行者2号测得的数据下降了好几百摄氏度，几乎减半。这种降温对海王星内部活动有什么影响，还有待研究，但这也可能解释了为什么它的极光如此难以被观测到。在温度这么低的环境下，极光信号会更难探测。尽管海王星隐藏着许多关于太阳系演化历史的关键线索，但人类对它的探索仍然非常有限。至今，只有旅行者2号拜访过一次。NASA 目前没有重返海王星的计划，不过我国正在考虑发射一个海王星探测器。如果这个计划能够顺利推进，或许就能揭开更多关于这颗太阳系最后行星的谜团。海王星虽然难以探索，但它依然在那里，等待着人类去书写更多关于它的故事。